吃宜宾的美食了，土火锅、宜宾第一燃面、周星星烧烤，2大关保。好大一份，好大一盘，量也很大。妈呀，这太实诚了，我天哪！现在我们高县为了推广这个地方公交车要，就直接从我们富江可以坐到这儿有站点，这站来一会3元号，哎，人还左是右都要的。我已经闻到香味了。那他平时是干啥？就农家乐嘛。啊，平时就是农家乐嘛。郑老板儿，我们坐啊，我在这里吃火锅啊，走，那个坐嘛，他这两个，反正这两个这是主屋、堂屋、堂屋。哎，接来客人的这那下都是这个，这个夜班订不到。这里面都是。都在呢。请春酒分为3台，第1台为茶食糕点，第2台是干拌凉菜，第3台是9大碗热菜，一般呢为10人起订。土火锅和请春酒是分开的2个非遗，请春酒呢在我看来更像是吃席，土火锅呢是吃席的最后一道压轴的主菜。我们人数比较少，我和呱呱呢估计第1台都吃完就饱了，所以呢我们就只点了土火锅，以免浪费。你也想去吃请春酒了？好想摸一摸呀！我们里面是手手哈，一都米不赢的是。哎呀，耳朵也要提前来看哈。你可能抱不起啦，你可能。我不抱不起。你抱不动哦。还给你面子了，让你抱了。带我们去洗手手去了哦，他们也要去吃妈妈了。正宗的农家土火锅讲究层层铺料，慢火为味。底层先用木耳、冬笋、芋头等鲜蔬垫底，再配上生姜、大葱去腥增香，倒入秘制的高汤生炭起火，慢慢烧开。汤沸之后，依次下入乌鸡、猪脚，最后铺上纯手工现做的鲜肉丸，盖上锅盖，炭火慢煨2到3个小时，慢慢把食材的鲜香全都熬进汤里。蘸这个叫什么？猪耳巴。猪耳巴，很黏。它如果上面好光滑，不好煎的话，用筷子蘸一下这个茶水，哎，就可以把它剥出来了。很香啊！哦，亲自飙到我身上来了啊！你看，有点像吃饺子的感觉。我有点像吃鸡包子。那个是啥子呢？这豆腐。酥肉和豆腐，有些是。哦，就是看起来有点像豆腐，这个酥肉和豆腐。第2层鸡尖。鸡翅。这个是。所以怀疑是因为你不喜欢吃鸡尖，然后给我一个鸡尖。一般都是给老婆鸡腿，你给我一个鸡尖。哎，还有猪蹄。哎，对。那你把这猪蹄儿也给我吧，抢别个手里头的是最香的。猪蹄，这个蹄尖，哎，如果是男娃我没有说朋友的时候，喊老不要吃，哎，因为就会防备人。哦，对，找不到女朋友，现在你不存在了。现在不存在了。哦，还有这种，我们眉山那边还有这个喊叉卡。哎，对，就把眉头叉成。哦，就是，然后就是说。还有就是小娃也不准吃，因为吃了叉叉要考0分，就是考试成绩就不好，意思是。哦，这土鸡肉一煎都要碎。哦，是肉。饭的时候他就乖乖在这坐着，小可怜，乖乖。土火锅还有个雅致别称“会呼吸的锅”。听阿姨给我们介绍，这锅由特制陶土烧制而成。煮制过程中，锅体如同呼吸一般，缓缓吸纳汤汁精华。
不断融合食材的本味，让汤汁越熬越浓郁，越煮越鲜香。刚刚把门儿接到怀里来了，因为他如果不抱着他，他就有点担心，还是第一次出门嘛，已经很厉害了。猪蹄里面的筋好香啊，筋都炖软烂了。它虽然是清汤，但是没有猪的那股腥味儿，很香。它这个丸子应该是腌过，里面有拌着我看。哎，咱们这个土火锅这道菜，它是有什么样的故事吗？它这个土火锅的故事哈，是在很早以前，解放以前，在每年呀，就是大家过年呀，管理部头整得住整不住，都要上一个火锅。这个火锅的意义就象征着一个大家一年呀团团圆圆的，来年了要红红火的嘛。我那会儿品尝了一下，就是咱们那个汤的味道也很好。那个汤它是什么汤？汤就是用大锅熬的高汤掺在里面。为什么很多客人呢？我们说要2个小时才能吃啊，要慢慢的煨，要把猪蹄里面搞到鸡里面的味，慢慢的煨在汤里面。那咱们做这个土火锅的过程中，就是哪一个步骤是特别的考验咱们这个功底？我们高县的火锅，第一叫汤，要鲜，要清凉，这是它的第一个步骤。第二就是我们的接刀员要嫩，是不是？吃起要嫩，这个就是很考技术了。接刀员，对吧？这块3元后，你问起这个3元后，也是我们增加的一个脑子哈，对不对？有些不了解是什么叫3元。当初我们这个房屋小都是分出去的，合同我的父亲买断来的，是我们的祖籍。3是3弟兄，号是过去的票号钱庄，门口是条草马古道。我们前辈人3弟兄在这个地方经商做生意。所以说我们就继承前辈人的脑子哈，传承起走。吃完高县土火锅，我们现在去看一看这个火锅是怎么做的。你要去工具啊啥这些？哦，这是手工做，那些地方啊，这就是原材料，锅就是这个土做的。就一天做4、5个、30个，一天就能做3、4个。这个是还没做好吗呀？还没做好的。哦。我们的火锅做来，每做一杯火锅，我们自己就拿给用。问题出在哪点？尤其是哪些地方是弊端，我们就及时的改正。对。离开3元号，我们又去了高县县城。来了宜宾不吃燃面，等于白来。更何况是宜宾第1燃面。整了2碗面，一碗是素燃面，一碗是荤燃面。说这个燃面啊，为啥叫燃面？你知道吧？为啥？就是这个面它，因为它是干面，上面蘸着油，它可以点燃，我想起来了一点就着。哎，我之前看哪个综艺说的？少吃一口，小试牛刀一口。小试牛刀。刚现在吃荤燃啊，不，这个是素燃哈。这是素燃面哈。刚刚吃了荤燃。其实是能尝出来，就是花生碎，它的香味和芝麻还有它这个配菜搭配在一起，唇齿间是有那个味道的。荤的香味儿要浓郁些，素的稍微淡点，但我觉得素的更好吃。其实没啥区别。那我们就激烈的进食了。我实在吃不下了，要不你吃吧。这一碗吃起来更香。为啥？你不懂，男人的快乐，有多少男人在等着那句我吃不下了？哎，一满离，一满离。这次我们来这家店叫周星星烧烤，和星爷的名字酷似。老板上了一份雪皮菜，这雪皮菜好大一份，我们不会点多了吧？好大一盘，把把烧，家人们，比我头还大的一份蛋炒饭上来了，妈呀，这太实诚了，量也很大。对，哎呦，
这是一份土豆片，这么大一份，蒜蓉烤茄子，刚又来了2个小腰子，摊了，家人们，今天这一把摊了，真的点多了。来一筷子生牛肉，再来一口。这调料的香味和腰子的香味混合在一起，而且你一定得稍微带点烫的时候趁热吃，就那个感觉它是往上冲，哇！猪皮筋，有点像烤金针菇呢。你觉得目前最夯的哪个菜是哪个菜？目前最夯的菜对于我来说还是生牛肉。我觉得目前最夯的是烤牛肉，非常不错。我实不相瞒，这个瓦特太重了，他在我腿上躺了8个小时，我踮起那只脚就没有知觉了。不愧是我，吃完了，这是我梭罗的成果。现在瓦特从我身上挪到了树叶身上，因为他结束战斗了。我现在吃起来倍儿清爽，这个 biu 倍儿爽。还没解决，吃好吃呢，可以猜猜我们这顿宵夜花了多少钱？这只小狸花猫已经是他们在我们吃饭期间投喂的第2只了。关注呱呱新记。呱呱。